满天星河，败给你笑容，爱是温柔又执拗。看什么呀？请你跳舞啊。别闹了，我不会。我只对你一个人免疫，那也只能你陪我跳了。来吧。可以请你跳舞吗？我的荣幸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今天你是我的女伴，你只需要看着我。这么重、啊、不许说我重。好好好，你去前面叫车啊。我不坐车，我想吐。那咱们走回去吧。走啊。啊，走。哎，走反了、脚抬起来，扶好我啊！这双鞋不适合你，立着。哎，这鞋咱不要了，换双新的。当你映入我眼眸，晚风突然变温柔，黄昏日落满天星河，败给你笑容，爱是温柔又执拗，投入其中才会懂，就算途中难免磕碰，我也不退后。眼中人潮在汹涌，唯有你面容刻心中，融入你的生活有爱就不平庸，漫漫长路我来陪同，梦不会落空，我只愿把你给化作苏小姐。哪怕一秒钟，怎么这么沉？一分钟，人间平淡烟火，因你而我要玩这个，如果爱我玩这个，好好好，他就玩。哎呀，好好好，玩玩玩，小小吧，慢点啊。旁边李叔家的小店还开着，乖乖把它穿上啊。你去坐哪？坐哪？坐坐坐坐坐坐。起来了，起来了。我以前最喜欢玩这个了。那个时候每天放学，大师兄都带我来玩跷跷板。我小的时候每天练舞，小朋友们都不喜欢我，只有大师兄带着我玩，每天陪我补课。大师兄，我越来越难见到你了，好想回到小时候。大师兄，苏静姐，你给我清醒点，我是顾荣，不是你大师兄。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
他韩然就只把你当妹妹当家人。骗人。骗人。我不是他亲妹妹，我们以后各忙各的。我要不当他女朋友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你这搞半天，你这叫个屁的喜欢啊啊。你是小学生吗？你凶我。哎，好了别哭了，我们回去吧行不行？那你不能欺负我。行行行行了别哭了，咱们回家了啊。那你不许凶我。整得好像你没算计过我似的，我都查过了，那什么热玛吉我根本用不上。热玛吉。行了，你又哭又笑的，以后真不能喝酒，我回家了。干杯。谁跟你干杯？小点声，扰民了，都被你给吵醒了，丢不丢人啊你？小点声。哎，行了，回家了。好了，不喝了。喝酒。小点声，人都睡觉了。啊，走。干什么？干什么呀？我要吃酸梅汤。行了，回家了，走。狗，怎么了又？啊！我鞋跟没了。静静，不是鞋跟没了，是高跟鞋没了。高跟鞋，我高跟鞋很贵的，我要去找找。哎呀，不找了，再给你买。买。走了。静静，回家吧。啊，静静，快点回家。没事。回去了。回去了啊。好。对不起啊。对不起，早点休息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哎，行了。